醒了。我都怕你睡傻了。真睡傻了？哎呀，完了，完了，完了，睡傻了怎么办呀？啊？哎呀，林阳，你知道自己喝了多少酒吗？40多度的酒，你喝了快2瓶，我给你灌了3次解酒药呢。解酒药这东西，事后灌好像也没什么用。我知道，你这不是没有办法了吗？3次解酒药你也全吐了，只能一次次给你灌水了。为什么喝那么多呀？算是伤心酒吧。见到了好多过去的人，想起了很多过去的事。我爸说过，喜酒不醉人。叔叔说的对，但是伤心酒也不能总喝。昨天的事情该忍就忍，毫无用处。那你现在算是想开了？啊，想开了。你还记不记得你自己洗过澡呀？记得一些。那你记得吃了面吗？我还吃了面。那你记不记得我们干了什么？我们干了什么吗？没有，没有，不是。说说看，想听。我说着玩的，我说着玩的，真的。我知道。今天周几？周日了，中午了。比赛结束了。嗯。亚军输给了刘熙然。下次赢回来。
休息一下，一会儿带你去看日出。看日出？现在是中午，看什么日出啊？不在这里看，我们去一个海岛。啊？你这是认真的？当然，比赛前我就已经订好了。不是，你怎么有我护照号的呢？跟小天要的。去收拾一下，拿点衣服就行了，不用带箱子。需要的东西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饿不饿？不饿，想跟你聊聊天。聊什么？我发现你这个人，就是有的时候还特别会招人。
你跟别人也这么说话吗？你把我当什么人了，姑娘？跟谁都能谈一场吗？自大狂。怎么了？你说，外面都是阴阴的，一会儿我们上山，不会全是雾吧？不会的，太阳一会儿就出来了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看了软件。要不要把厚衣服穿上？一会儿上山了，该冷了。给你。要不要不休息了？我看你也挺精神的，一口气上山顶。可以。太阳真出来了。是的，看来我们很幸运。哇，太美了吧！太美了。这有多高啊4300。4300。那我们飞机落地的地方呢2000多吧。那如果我们从这儿开下山，是不是能一路从冬天开到夏天了？可以这么说吧。这里呢，是世界有名的天文观测点之一，因为纬度高，可以看到北半球的全部星空。南半球的话，可以看到8成以上。晚上的话，只要抬头看，就可以看到非常非常近的银河，跟能摸到一样。真的啊？就是在这儿吗？用望远镜吗？也不用用望远镜，在岛上任何一个地方都可以看见。除非你是天文爱好者，那可以用望远镜，或者去游客中心去排队用那里的望远镜看。头疼吗？啊，还好，我就是喘气儿有点费劲，但是没事儿。我去九寨沟旅行的时候也是这样，下山缓一会儿就好了。一会儿我去游客中心买点东西，你在这里等我。要是冷的话就上车，把空调打大点儿，别着凉了。好。
买什么啊？零食，哇，还有喝的。我那个你帮我放杯架上。再等我一下，马上。好。冷吧？啊。嗯。要出发了吗？是的。带上。干嘛？看一下时间，3小时内到一个你会喜欢的地方。这么神秘。热了。嗯。正好下山有个加油站，我们去加一箱油，然后换夏装。好。